Hello， 大家好，今天这期视频我想聊一个可能会得罪两边的话题，就是如果你不喜欢狗，不喜欢猫，甚至害怕鸟，我完全能够理解。所以今天我也不是来劝你养宠物的，我更不会告诉你动物有多么的可爱，因为喜欢某个东西或者某个人，本来就是一件不能强求的事儿。我只希望在你真正讨厌一种动物之前，或者讨厌一群养宠物的人之前，我们能不能先认真了解一下？我发现这些年网上有很多关于宠物的话题呢，是越来越极端。有人把宠物当孩子，有人觉得养宠的人都是闲的没事，有人说养狗的人呢没素质，也有人说养猫本身就是生态杀手，有人觉得鸟呢又脏又吵。可是你有没有发现，谁也说服不了谁。我们越来越喜欢评价一件事情，却越来越少的去真正了解一件事情。我们是不是太容易相信短视频了？我先讲一件让我印象特别深的事儿。现在呢，很多做短视频的博主呢，为了流量，就是会把一件很小概率的事儿，或者很小的事儿，包装成每天都会发生的大新闻，或者是把某一件事儿讲得特别的夸张。举个例子就是猫身上有寄生虫，狗舔一下就会得病，鸟全身都是病毒。他说的特别认真，镜头也拍得特别专业，配上紧张的音乐之后呢，很多人就真的信了。但问题是他说的到底有没有依据？他有没有引用研究？有没有请兽医？有没有做过检测？很多时候没有，他只是把一个极端的案例当成所有动物共同的特点，而评论区就有人开始说，原来养宠物这么危险，你看我早就说不能养了吧。其实最让我担心的不是说有人说错了，而是越来越多的人把一条几十秒的视频当成了全部的真相。真正危险的从来都不是信息太少，而是假信息传播的太快。真正的科普不是说让你相信我，而是我告诉你为什么。从来没有养过宠物的人最担心的是什么？在这一章开始之前，我想先说一句话。为了做这期视频，我没有只去看养宠物人的观点，我还专门去翻了很多不养宠物人都在讨论什么。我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事，就是很多养宠物的人总觉得别人讨厌宠物是因为不了解宠物，但事实上不养宠物的人真正关心的从来都不是你家的猫可爱不可爱，狗忠诚不忠诚，鸟会不会讲话。他们关心的其实只有大概3个问题。第一，它会不会伤害我？第二，它会不会影响我的生活？第三，它会不会给我带来疾病？如果站在他们的角度去想的话，我觉得这些问题一点都不过分。所以这一点我不站在养宠物人的角度，我站在一个从来都没有养过宠物的人的角度，认真回答这3个问题。第一件事儿，它会不会伤害我？如果你小时候被狗追过，或者被狗咬过，甚至就是看过狗伤害人的一些视频，那你今天害怕狗，我完全能理解。因为恐惧呢，本身就是一种自我保护，它不需要理由。根据世卫组织公布的信息，全球绝大多数人类狂犬病病例都与犬传播有关，而狂犬病一旦发病，死亡率几乎是100%。所以很多人害怕狗，并不是因为讨厌狗，而是真的害怕。这一点我觉得应该被理解。但是当我继续查资料的时候，我发现一个很多人都容易忽略的问题：真正危险的到底是狗，还是没有管理好的狗？一只按时接种疫苗，出门又牵绳，主人又很有责任心的狗，和一只没人管、没有免疫、到处乱跑的流浪狗，这是2种完全不同的风险。所以我一直觉得文明养宠
从来都不是一句口号，它首先保护的是别人，其次保护的才是自己的宠物。这里还有一组数据，这个数字告诉我们了2件事。第一，狂犬病今天依然存在，所以不能掉以轻心。第二，相比我国几千万只宠物犬的数量来说，它又不是网络上说的那种到处都是。真正应该重视的是规范养犬，规范处理暴露风险，而不是一看见狗就觉得一定会被感染。第二件事，它会不会影响我的生活？这一点我觉得不养宠的人说的一点都没错。如果每天晚上12点楼上的狗一直叫，如果下楼的时候总能踩到狗粪，如果你带着孩子出去散步，一只没有牵绳的狗呢突然间冲过来，你换作是我也会生气。有一项居民调查统计了大家最反感养宠物的原因，排在第1位的不是传染病，而是随地大小便，超过80%的受访者提到了这一点，后面才依次是犬吠扰民、遛狗不牵绳、无人管理。看到这里，我突然意识到一件事，原来很多人讨厌的不是宠物本身，而是我们不文明的养宠行为。这是2件完全不同的事，所以我不会替这些行为去解释，因为根本解释不了。如果你的宠物影响了别人，那就是养得不好，这一点呢没有任何的借口。第3件事，它会不会有传染疾病？我相信这是很多人最担心的问题。狂犬病、弓形虫、猫爪病、鹦鹉热、寄生虫，网上几乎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出现一次类似的话题。有时候看完以后甚至会让人觉得只要家里有动物就一定会发生，就一定会生病。可是真正查完资料以后，我反而更冷静下来。为了做这期视频，我专门去看了国家卫健委今年关于家养宠物健康的一场新闻发布会。在这个发布会上，中国疾控中心寄生虫病防治首席专家把家养宠物可能会传播给人的疾病呢进行了分类，包括细菌性疾病、病毒性疾病、寄生虫病和真菌感染。其中大多数熟悉的狂犬病、弓形虫、猫爪病、鹦鹉热都属于需要正确认识和预防的人畜共患病。真正需要重视的确实有，这些疾病都是真实存在的，所以我们没有必要去回避。但与此同时，它们几乎都有明确的传播途径，也都有相对应的预防方法，比如说疫苗、驱虫、定期体检、良好的生活卫生习惯。真正负责的养宠人其实每天都在做这些事情，因为动物每天都生活在自己的身边，没有人比主人更希望它们健康。所以真正科学的态度不应该是害怕，而是应该去了解，因为只有了解，我们才能知道什么是真正的风险，我们也能区分网络上的谣言。一定要有独立思考能力。第4件事呢，就是有些顾虑呢同样值得被尊重。他们不是讨厌动物，他们只是过敏。有的人一靠近猫就会不停地打喷嚏，有的人呢对狗毛过敏，有的人家里有老人有孩子，确实需要更加的谨慎。我觉得呢这些顾虑都应该被尊重，而且我在之前的视频里多次提醒过大家好多次，一定不要影响到其他人。就像养宠物的人希望别人尊重自己的生活方式是一样的，不养宠物的人也有权利选择自己舒服的生活方式。尊重从来都应该是双向的。聊到这儿，我发现真正让人与人产生矛盾的好像从来都不是宠物，而是人与人之间缺少了责任，也缺少互相理解。一个没有责任心的人，就算他不养宠物，也一定会影响到别人。一个有责任心的人，就算养着再多的宠物，也会尽量不给别人添麻烦。但是当我继续查资料的时候，我又发现还有一件事，
比疾病本身更加值得担心，那就是很多人对动物的认知并不是来自于科学，而是来自于互联网。一条几十秒的短视频，一张断章取义的照片，一句从来都没有来源的话，就足以让几十万人相信一种动物很危险。而这也就是我今天最想聊的一件事，真正爱动物的人其实没有大家想的那么轻松。很多人觉得养宠的人就是闲，天天陪动物玩，可真正养过宠物的人都知道，宠物如果生病，半夜跑医院，1个月几千块的医疗费，每天要清理他们的粪便和笼子，每天观察他们的精神状态，很多救助人一年花10几万，没有人逼他，更没有工资。很多人问图什么，其实很多时候没有答案，就是一种很简单的寄托。养动物以后，我看这个世界的方式变了。我分享一下发生在我自己身上的一件事。有一次就是我跟我爸出去旅游，然后呢去菜市场准备买一点牛肉，我爸连续换了2个摊儿，我就问，我说你到底在挑什么？我到现在还记得。他说我想挑一头比较年轻一点的牛。我当时特别惊讶，我说你又不是屠夫，你怎么能知道？他呢就笑着说，养动物养久了，很多东西一眼就能看出来。后来呢我就越来的越能理解这句话。养动物学到的不只是怎么去喂养它们，而是学会了怎么样去观察生命。一只鸟精神好不好，一只狗步态异常，一只猫的呼吸不对，很多时候我们会比别人发现的更早。还有一次我带着孩子去菜市场买鱼，挑鱼的时候儿子也问我，你为什么选择这条鱼？我就会告诉他，你看这条鱼从外表的颜色和它的游姿还有鳞片都代表了它很健康。所以呢我越来越觉得，真正了解动物的人往往不是最害怕动物的人，而是最知道什么时候应该远离他们的人。假如小区里面有一只猫很不正常，发现它们不正常，或者是发现它们有传染病，一定是我们。我想对不养宠物的人再多说几句。我们没有要求所有人喜欢动物，真的没有。你害怕狗可以，不喜欢猫可以，不愿意跟养宠物的人在一起生活都可以。每个人都有选择自己生活方式的权利。很多时候我们犯的最大的错误，就是喜欢用一个人的行为去定义一整个群体。看到一个人不牵绳不清理粪便，我们就会说养狗的人都是这样，没素质。看到一个人虐待动物，我们也会说所有不养宠物的人都冷漠。可是这种判断本身就是一种偏见。一个人的素质代表不了这个人养不养宠物，就像一个人的善良也代表不了所有人的选择。真正应该被批评的是那些不负责任的行为，而不是某一种生活方式。养宠物的人需要明白，喜欢动物不代表可以打扰别人，你喜欢你不要强求别人去喜欢。不养宠物的人也需要明白，不喜欢动物也不代表可以否定别人和生命之间的感情。这个世界就不是非黑即白的，我们真正希望的其实很简单，养宠的人不要去打扰别人，不养宠的人也不用强迫自己喜欢动物。如果有一天你愿意了解他们，我很乐意把我这些年学到的一切分享给你，因为动物给我带来的从来都不只是快乐，它教会我尊重生命，教会我观察，教会我责任，也让我知道这个世界不只有一种活法。有的人喜欢旅行，有的人喜欢钓鱼，有的人喜欢摄影，而我们只是选择照顾另一条生命。我不需要所有人理解我，但是我希望在评价我们之前，至少先了解我。